鹿晗关晓彤情人节合影曝光，两人紧紧依偎嘟嘴，卖萌甜蜜指数爆表。在国庆的最后一天，傻狍子鹿晗领着他的小公主站在全世界面前说，大家好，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女朋友关晓彤。甜蜜暴击，一波狗粮吃得猝不及防。小编最喜欢的就是鹿晗身上的少年感，出走半生归来仍是少年，浮沉多年灿烂依然如昨，不开心就大声吼出来，有了爱就大声说出来，而他的女友也是如此。鹿晗关晓彤情人节合影曝光，两人紧紧依偎嘟嘴，卖萌甜蜜指数爆表。关晓彤情人节在朋友圈晒出和鹿晗的合影，大方秀恩爱。只见鹿晗的手紧紧搂住女友肩膀，两人对着镜头嘟嘴卖萌，越来越有夫妻相。关晓彤怀里还抱着一束玫瑰花，甜蜜指数爆表。这也是继去年十月公开恋情后，两人首次晒出正面合影，超甜。早前有春晚相关知情人士爆料称，鹿晗关晓彤获春晚节目组邀约，将分别准备歌舞类节目表演，后因节目未通过筛选，鹿晗关晓彤无缘同台。有多少人择了一座城，与一人终老，却一辈子没有说过一句我爱你。一个转身，国民老公鹿晗和关晓彤又在微博上爆出一个甜蜜暴击。这对90后娱乐圈小青年勇敢说爱的样子真好。